Leo 聊四季，听听都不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世界蚁人对上库曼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红方选择的文明是世界蚁人。世界蚁人最大的特色是它的所有的军事地面单位、都有这个减伤的效果。例如自己的强弩呢，被对方战矛兵打，伤会减少一点。自己的重装骑士呢，被对方骑兵戳，也会稍微减少一些伤害。所以西西人哦，最适合那种不太会配兵的玩家哦，一直无脑爆兵的一个打法哦，策略是比较适合一点。那西西人比较有特色的东西呢，是这个萨金特卫兵哦。那萨金特卫兵呢，是可以用他的城楼产生出来单位，而且等一下第一次十字运动针银冠祭出之后呢，全部的单位都拥有抗招降能力哦。那在十二月的改版来说呢，他的这个能力哦，让他抗招降能力哦变得更强大一点了，变成抗招降科技里面哦最强大的一个特殊能力哦。因为大家可能以为第一次十字运动针哦，这个科技只会让每个城镇中心产出五个萨金特卫兵。但事实上啊，他还有拥有全军队的抗招降能力哦。哦，这一点哦是额外的 buff， 可能大家在实战中会比较少注意到这一点哦。那在高手的顶尖对决里面哦，这个抗招降能力哦确实是不错用的一个特性哦。尤其是自己西西人哦没有火炮的关系，转出大量的重头的时候去砸对方哦，那如果对方有老头还有这个救赎思想的话，这个、抗招降能力哦就会特别有用了。好，那我们接下来介绍一下库曼人。那库曼人最大的特色呢，是在封建时代时哦，可以产下自己的额外的城镇中心哦。那这个效果让它可以成为世纪帝国里面哦，封建时代可以农最快的文明。但是如果你在封建时代开双 TC 开农的话，要维持双 TC 不断村，要稳定的肉类之外哦，防守来说也会稍微辛苦一点。所以有些高手们会比较喜欢把第二个城镇中心放在这个石头的位置，也就是说呢，这个库曼人你要玩得好，其实蛮看地形的，或者是要放在这个附近的位置，金矿或石头各择一会比较好一点。当然也有看过放在果子旁边，但放在果子旁边都暴毙了，没有石头可以反击，对方直接把你的家里围死，资源控死，你就没得打。当然你也可以转出这个射箭场毛兵反击之类的，但这个资源量太少了，如果你硬转毛兵出来的话，你的城镇中心双 TC 就会断肉，断到你怀疑人生，反而打不出你的双 TC 的这个双产车米的优势。所以库曼人就是这么难玩的一个文明，他的玩法实在太进阶了。好，那库曼人呢，他是拥有游这个游侠里面跑最快的文明，那他的大落马呢，只要补下这个大草原耕种技术之后，也是可以产最快的这个大落马的文明。所以本身后期呢，库曼人的大落马算是一个蛮关键的单位哦。后期可以转出游侠跟清查还有大落马作为主力哦。那后期库曼也没有火炮的关系，如果需要工程器的话，也是用这个重型投石车作为主力哦。那还有这个大通车也是蛮适合库曼人的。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这场比赛啊。那天空熊呢，这边的配置是四个人，三个人伐木，熊熊这边配四木就有点特别。当然点下封建时代之后就要继续补木头，补到五个人，甚至八木啊，十木都可以考虑的。那由于他这边是打库曼，所以木头量只要先八木就行。待会升到封建时代，17批点封建，然后双 TC 开农，三只鹿赶完，然后猪肉吃完。这边大概配置系也是这样子。好，先补了一个军营，这样木头会有点缺哦，没有办法一上封建时代就补下城镇中心哦，会稍微 delay 个大概10秒左右吧，或30秒。OK， 果然 delay 到。当然天空熊没有打算要打这个双 TC 哦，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变种版本啊。库曼上封建时代打落马开然后点下城堡时代升级之后才补下第二个城镇中心哦，这是库曼的这个变速开农版本啊，就前面先打架。那西西里呢可能会觉得库曼应该是会先用双 TC 开农，先转射箭场也是想要封锁双 TC 的库曼啊，这个资源点的部分。但天空熊并没有打算要开农，而是打一个正常开局。落马转毛兵，这里补一个射箭场 ，OK。
那前方的黄金可能要补一根箭塔才可以守得住，不然他这边前线的防守成本哦会有点过高，不然就是要再围出去一点。好，天空熊打算是要用自己的反应来防守，家里稍微围一下。工兵已经出发，上方有再继续围吗？这只村民在发呆了。好，这里村民好像抓到咯，但四只村民反击，把这个落马给逼退了回去。好，天空熊这边村民继续按，还没有开始补毛兵吗？哎呦，这个城镇中心直接补在了金矿处、啊。最后还是要补一下城镇中心。好，那这边出落马让西西蚁人哦，已经认定了天空熊没有偷农，但事实上呢，天空熊还是要农。好，这里毛兵补了两只，跟一只枪兵往前。这里工兵还没有做事，这边想要再累积更多工兵往后骚扰。好，看一下下方这边有细节。哎呀，城镇中心射掉了一只肉马，后方补了一个马厩，上方的工兵骚扰到果子区的村民，但有只村民在发呆，看来是跑不掉了。肉马卡下位 ，OK， 收掉了天空熊的一村，首杀是由对手西西里这位 B R O L Y 这位玩家五菜手啊，但是他的分数也是特别高，我看了一下是2400分，不知道是不是有写错还怎么样？怎么最近觉得2400分的玩家有点变多了？感觉世纪帝国的高手，这个高手也是越来越多啊。名单也是偶尔会有改变。好，天空熊这边是拉了五只村民到敌方家里挖矿。What the fuck？ 自家石头不挖，去挖对方家的。天空熊，你要确定哎，这个箭塔要是盖不起来，或是控不好，可能就直接没了。好，当然这边打双线的关系，对手好像也没有控得很好，家里用烧几只毛兵就守住对方的工兵骚扰啊。但是我也不太推荐哦，这个封建时代打双射箭场的原因哦，你双射箭场，对方只要单射箭场出毛兵，哦，点个一级射一级防就能守住的事情啊。所以双射箭场这件事哦，在团战还是比较好用一点，单挑会比较尴尬一些哦。那当然，知道城堡时代哦，双射箭场出弩兵是没有问题的。好，这边看到是两只毛兵上高地防守，但是对手直接拉很多村民过来，想要直接手撕这根箭塔。这边的重点是要赶快把对方落马收掉，然后再用这个工兵去阻止对方，还有用落马去砍村民，村民赶快收村进去，增加一下箭矢的伤害。但西西里下面补了一根城楼，反击回去应该问题不大。这边是天空熊会非常劣势，村民想要跑掉，对方想要围，但是没有围成功。好，但这边补了一根城楼也是天空熊想要的效果，而且他拉了这么多村民过来啊，也是稍微伤到了一下西西里的这个经济啊，而且也拖到对方上城堡时代的时间啊，那自己呢就可以双 TC 开农啊，这就是我们常常说的这个库曼的三种打法，一种就是开局就下城镇中心，然后去盖人家箭塔，让对方拖到这个时间啊，上城的时间，然后封建时代打得越久越好。那如果西西在城堡时封建时代跟他打太久的话，天空熊就会越有利啊。那西西这边也不能完全不去骚扰天空熊，因为如果不去骚扰的话，会让他双 TC 弄得太开心啊。所以西西现在有两个选择，这边打完之后呢，第二个就是赶快挖黄金买卖一波上城堡时代，第二个打法是去插箭塔，把这个黄金给控制住，让对方库曼哦去跟你对射箭塔这样子哈。而且西西里来说，他的城楼是有这个血量上的优势的，本身来说对塔也不会太差，升到城堡时代的话，城楼的血量跟伤害也会自动增加，所以西西里城楼塔推哦也并不是一个非常差的决定。好，那这边看到天空熊买卖一波，果然爆挖黄金靠买卖上去，然后点下了城堡时代。但西西这边的买卖哦稍微慢了一点哈，虽然有很多人在挖黄金，但资源的需求量还是差距很多。好，天空熊这边村民数领先数并不多，因为刚刚前压的关系哦 ，TC delay 哦来到了快要5分钟了。
记得好像有观众留言说，虽然他知道是 TC delay 是我们的语法上的问题，但其实好像外国人不会讲 TC delay， 好像讲 TC 闲置，闲置，闲置怎么念呢？好，后面有工兵，对射一下。真时代还有一点时间，我们来找一下这个闲置怎么念啊 ？Idle。TC idle 啊，对，应该要讲 TC idle， 而不是讲 TC delay。因为我们台湾人很喜欢把讲这个，你 delay 到我的时间啊，拖到我的时间啊，延迟我的时间啊，确实好像不应该这样讲。我们为什么会讲 TC delay 呢？现在想想也确实蛮奇怪的。所以后面要讲这个 TC idle。好，那升到库曼。城堡时代转出了马厩，双马厩出草原骑兵，也是库曼常见的一个战术。好，但西西里人这边封建时代很难上去。哇，城堡时代很难上去，看起来草原骑兵有点小送掉喽。第一波交战有点亏，我怎么觉得出骑士比较好？骑士的血量更多一点啊，防御也更高，出草原骑兵血量太少了。只有60滴，骑士好100滴哦，差了40血，差很多，对吧？虽然比较贵一点。好，赶快出个工程器制造所，出个投石车如何？可以顺便砸这坨工兵。好，现在没有资源了，黄金差了一些，还是要去后面挖，对吧？去后面挖黄金会更好啊，不然这个黄金哦一直被控制会很麻烦。好，西西这一波封建 all in， 转出了非常多的工兵跟肉马，虽然是封建打城堡，但却打得有模有样的，并不会太差哦。这个决定，好，果然到了后面去挖。好，前方拉出兵直接开扁，但这边开扁很危险哦，后面有很多工兵，这个视野一定是有看到的哈。房子一定会有视野。天后熊失误，被射掉两村，跑不掉了。哎呀 ，OK， 转来一台投石车。这里这么多村民不能做事哦，赶快去这边挖木头会更好一点。13村没有在工作。好，投石车开闸，放放工兵，加肉马开始往后。那应该是有意识到天空熊怎么有还有黄金可以挖，虽然前面有在挖，但后面有在挖的可能性是更高的。这张地图对天空熊来说是相当好，库曼就是需要这种附近在后面的地图。好，两村三村有机会吗？哇，天空熊这边村民数被杀了有点多啊，七村村民优势并不是很明显，领先五村而已啊，而且有大部分村民都没在工作。这十三村至少将近快两到三分钟哦，没有在做事了。有这么久吗？啊，应该有，因为他盖这个建塔时间哦，村民在走来走去哦。好，这里赶快。骑士不要冲动，差点砸自己。好，工兵啊，有14只的数量。只要没有二级马凯的话，即使不是奴兵哦，14只的话稍微拉打还是可以收掉3到4只的骑士的。对，现在天空熊不太敢直接上前哦，虐菜的话四只骑士已经打得赢，但他对手肯定不是菜，能遇得到的话都是2000分以上的玩家了。好，那对手也是打得很谨慎，没有打算要送掉这坨奴兵。好，待会升到城堡时代升级之后再继续用这坨工兵哦，给压力会更好。好，那目前村民优势来到60村，终于把村民放出来了。那目前看起来村民数领先非常多，但经济上来说应该是不会领先太多的，反而是西西领先哦，经济资源果然天空熊这一波村民哦放太久了，所以即使村民领先哦，经济上并没有领先哦，所以是天空熊可能要挑战世界冠军等级的玩家们需要注意的一些细节，只要他把这些细节给搞定的话，天空熊我是觉得很有机会拿到这个台湾第一个的世界冠军，世纪帝国。
欸，不对哦，他如果拿世界冠军的话，应该算第二个。我们台湾以前就有一个拿过世界冠军的，有点忘记他叫什么名字，好像姓曾吧？啊，对，也是我那个时候大概国中还国小的时候吧，拿到世界冠军的。这个好像，好像也是因为听到有人拿世界冠军哦，才去玩这个游戏的。哦，那时候小时候的梦想也觉得哦，自己也可以试试看拿世界冠军。小时候的梦想都是比较，对，比较异想天开的。这个世界冠军哦，真的是不好拿。好，后方奴兵升了上去，这坨奴兵升上去，爆发力会更强。好，村民差距来到了20村。西西里上城堡时代并没有开城镇中心哦，而是先升了奴兵。好，这边一直有盖东西的样子哦，稍站一直有补。好，后面再补一些房子，房子边盖有点边边角角，怎么看起来很像在我们的直播玩 EVC AI 这个画面。好，西西里决定要挖一根宝前压对手。是。哦，对手怎么在暂停啊？休息3分钟啊！但还好我们这次看 RP 哦，不用等3分钟。好，这就是看影片的好处，不需要等待这个直播的一些暂停了，或者是赛事中的临时的突发状况。好，这边弩炮串烧后方的弩炮，先攻击弩兵才对。对，弩炮先攻击弩兵，串烧掉了4只弩兵。哇，好强！弩炮串烧就是强。好，数量够多，这些村民有点危险，弩炮应该跑不掉吧？哇，这个城堡被盖起来，弩炮全部被送光。如果是我的话，我就想把弩炮放在这个位置，反正跑不掉了。临死之前再给他们个几发，或是让骑士过来解，射个骑士的血量也好啊。啊，不过这个东西哦，都是自己在打就会比较没有办法临场反应出来的东西。这个包括 Hero 啊、Viper 啊、Dot 啊，之前已经打了好几年了，也是会偶尔会发生这种事情。所以大家看到这些顶尖高手失误的时候，也不要觉得太惊讶，只要是人都是会犯错的哈。OK， 下方这里围好，天空熊细节有做好，让他不要钻这个洞。阿兵开始往后摆。那目前以军事上来说，天空熊是稍微跟对方持平的，对方军事打得有点强，毕竟自己的城镇中心哦比较晚开。哎呀，这要大的了，西西这一波送光了自己的奴兵啊。正前方老头招降稍微慢了一点，可能只能招到个两只。OK， 招到两只没有问题，但自己老头全部送掉，工程器也是全部爆开。但是天空熊的骑兵单位数量还是有优势的。好，招血多了。哇，没招到，结果自己被骑士给收掉了。后方骑士去追剩下残血的奴兵，问题不大，搞定了。好，这边打个一波，优势又回到天空熊身上。但是西西这边也没有单纯 all in 打一波哦，打输就投降，他还是有转农哦。现在西西里遇到这个情况的话，可能要转更多的老头跟枪兵哦出来，奴兵的部分哦不是那么重要了，枪兵跟老头多按一点，甚至骑士也可以稍微按一些。好，这边再围起来一次。OK， 天空熊被枪兵给逼走，其实转了老头跟枪兵，没错，现在就转这两样东西就好。那现在缺乏的就是抗骑士的东西而已。那天空熊这边呢，就可以稍微避战哦，先开始回农一下，
把经济再搞好一点，去多撒一些农田出来。木头的配置哦，有点爆炸了，49人挖木，这个相当不正常。身为一个奇兵果，当然如果你要打清茶的话，木头要这么多。天空虫确实在转清茶出来，但这个时候转清茶就有点微妙。但这边转清茶的用意哦，是要来防对方的枪兵哦无脑爆。但打清茶的话，可能也只要30木或40木就够了，他50木就真的有点怪怪的。好，这边招降，招红明骑士有机会吗？没有招到，老婆赶快拉走，清茶放出来咯。清茶去射一下长枪兵，效果很好。哎，抽掉老头，这边村民还在秀操作。好，这时候天空熊中点下二级伐木，西西这边也是军事打得有点强，没有资源可以去点二级伐木，两边都是忘记二级伐木的一个状况了啊。但天空熊记得了，突然想起来有这个二级木啊。好，有二级木的话，就只要30-40人啊，就可以去维持清茶的继续量产。好，那配置的部分呢，就要看天空熊要怎么打了。如果他要转游侠又要打清茶的话，那至少农田要50片田，那木材也要40片田啊，40个人挖伐木会更好一点啊。这是后期的配置的部分啊，我们有看到后期的话再来继续讲。好，那库曼这边是点下了二级色。好，我们刚刚说这个配置哦是至少，当然是越多越好。好，这边射掉，哎呦，老头一个扭腰，躲掉了城堡的伤害。其实一人点下帝王时代，天空熊这里被耽误了有点多，反而是对手先升到帝王啊，自己还在城堡时代输了太多清茶的关系。要是把这些清茶的木材啊全部拿去撒农田啊，好，相信天空熊这个时候已经升到帝王时代了。大家看到对方这么多枪兵哦，想要还是要出兵反制对手，有点害怕过度的感觉。不然感觉可以赶快升帝王劝退他，是更好的一个选项。但我现在，当然这个只是我个人想法，可能天空熊他有自己更好的一些观念了，就觉得哦这边不千万不能打，先出兵就可以确保自己位于不败之地了。这个确实也是一个很好的习惯，但以战术层面来说，可能会被对方有点称心如意的感觉。对方就是想要跟你拖后期，对不对？或是用这些兵阻止你升帝王时代，也逼你出点兵，就好像有点半落入对方陷阱的感觉。那我是觉得天空熊这个习惯是非常好的，要让自己养成稳健型打法，而不是赌一波，赌错了就投降，这样就不好。毕竟天空熊现在也算是职业选手，这是我个人很喜欢天空熊的一个优点，相当稳健。好，天空熊点下了五指环。好，西西补下帝王时代，还有骑兵重装骑士的升级，这就是西西里人的主要的部队了。西西里人后期有这个锁支架骑士哦，远防高达8点哦，非常的惨的那种，所以扛清茶伤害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西西里来说，他是比较害怕游侠的，所以库曼看要不要转个游侠，毕竟库曼也没有这个骆驼可以用。只有一般的骆驼，没有重装骆驼帝王时代，而且西西里又有额外减伤的效果，出骆驼意义不太大，可能转游侠会更好一些，不然就是转枪兵哦。毕竟库曼的枪兵呢，也是有这个骑兵哦，也有三级的步兵铠甲跟三级弓，就是二选一啦，现在就是二选一，枪兵或游侠都急啊。好，这边枪兵过来想要解，但这边好像会损失一些骑士哦，双宝伤害很高，但还好西西里没有弹道血哦，射得有点偏歪，残血的应该可以活过来。好，我们要不要点个草药治疗，补一下骑士，可以补很快哦。我看到这么惨的骑兵队哦，我都会想要去补下草药治疗，把城堡
里面塞满骑士了，快速补血。好，这边升级了重装骑士跟护卫技术，难道是游侠、骑兵，我全都要吗？小朋友才选择，什么二择一，全都要。熊熊现在有这个想法，下了化学，后方的重装骑士骚扰分矿，下了清茶去防守。好，那清茶现在是还没点精锐的，伤害只有4+2而已。化学还要再等一下，对，现在是重装骑士有点痒，像人家是6点防御啊，锁支架还没有补。好，但三单马弓数量一多，虽然怎么打都是一滴血，但这次数量够多就可以射到成吨的伤害了。好，那目前村民差距来到了夸张的85:38，村民差距约为53村左右，村民差距非常可怕。好，西西里这边挤出了一些资源买卖一波，点出了骑兵的升级。天空熊点下了急攻，这边好像在存游侠升级哦，这个资源量越来越靠近喽。哦，真的补游侠了。OK， 看来没有打算补骑兵哦，而是补游侠。好，上方的22只骑士直接冲爆了上方的城镇中心。天空熊这一波村民死伤有点惨重，将近被屠了10村起跳，大概目测15村左右，好痛。哦，13村啊，没有15村，哦，差2村，那也是差不多哦，这个数字。好，游侠还有1分钟，这边准备要来进行大决战了吗？西西，我觉得西西打得很好了，用这么惨的经济啊，可以打到这个情况，甚至让天空熊稍微被压制住啊。好，那锁子甲没有补，现在是2+4，一样是远防6的重装骑士哦。当然，天空熊只要升级游侠之后，就会比这个重装骑士哦还要再多出40点的这个血量哦，伤害也多2攻。对，游侠有没有升哦？还是差蛮多的。OK， 游侠升级上去了，后方的城镇中心又被拆了一座，这里拉了大概4只重装骑士往里面绕。好，拆掉了一根城堡。好，这里重装骑士抓到金矿处的村民，天空熊也拉了一只村民，不，拉了一只游侠想要去应对。下方大量重装骑士直冲后方巨型投石机，游侠在后面防守着。OK， 天空手这边防守做得很好，并没有拉太多的游侠到上方去解这些少量的重装骑士啊。这就是对手想要的效果，拉少量的重装骑士吸引的主力过去，但天空手并没有被吸引，反而是用刚生产出来的游侠去做应对而已。好，那目前对手的分数还是领先哦，9300分对上9000分的天空熊，村民差距也越来越近了，103村对上125村，差距20村左右而已。西西里的经济也开始慢慢转好，天空熊点下了3级攻，有点危险，这个清茶没有控好。 OK， 往后拉。好，游侠往前贴吗？往后的话就是要放弃巨头了。好，放弃巨头了，没有打算要打。好，等到城堡下进行输出，这边想要多破壳一下，但上面有拉了4只左右的游侠，先拆后方的巨型投石机，拆掉2台巨头，第三台有机会吗？3巨头都能拿下的话就很赚啊，赚400金也不亏了。好，这边开始分队，9只游侠开始往后跑，我觉得移动速度有点慢，是我的错觉吗？1.56应该是比西西里还快才对啊。哦，对，错觉而已。1.49跟1.56。啊，里面配了一只招降道的骑士吗？怎么觉得他移动速度特别慢？好，那这边也开打咯。清查这面要先输出的东西是骑兵，然后拉打之后攻击重装骑士。
前方的游侠扛住大量的骑兵，但骑兵还是除掉非常多的游侠，游侠最后还是打赢了枪兵，优势的体质直接打爆了西西里的正面部队。西西里虽然家里也守住了这一波游侠，但正面已经全面溃败，反而是天空熊拥有正面的主动权。游侠再继续追，抓掉两台巨型投石机，这一波石蜥蜴人没有办法反制回去巨型投石机的方法，只能再次正面打赢了，才可以拆掉巨头了。怎么办呢？石蜥蜴人现在黄金也剩不多咯，已经库存完全见底。天空熊这边的清查还没有升精锐，只用一般的清查4加3的数值，还是走这个游侠路线了。卡丹射不出去，好，清查去前面 poke 一下对手。poke 呢就是消血，简单来说就是消对方血量。最近频道蛮多观众在问这些游戏用语，有些人不知道什么是 BD 啊 poke 之类的，有时候我们还是会在影片里面解释一下。好，这边上面高打低，高打低的伤害很高，游侠也是上高打低，想要阻止对手上高地，但如果上高地的话，这边巨型投石机会出现防守破绽。好，这边顺利收掉了还巨型投石机，对手西西里直接往回拉，也没有要站住这个高地，继续往回撤，清查继续往前追逐，直接追，继续追，继续追，想要一波追死吗？这边是枪兵的产生地，回高地防守，但西西里第一时间站住了高地进行反击。哇，这边很多细节可以讲。好，但天空熊回到了高地，让对手跟让他在平地互打。那这边平地互打，结果呢是西西扛不住最后的游侠伤害，打出了 GG。下方的挖金矿的村民也是被抓包，直接爆开啊！最后的黄金矿没有了，也只能 GG 了。好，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呢，是由西西人拿到了55000，天空熊拿到了65000。哇，村民赢太多了。资源整整赢的10000资源哦，非常夸张。军事方面只是拿到 1.49 的 KD 哦，毕竟西西眼的枪兵哦出了更多一些哦，还有这个工兵。那库曼这边呢，则是骑士出了更多哦，所以这 KD 会更漂亮一些哦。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喽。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